这就是咱传说中的红阿母树。甲我印象当中差伤济啊吧。理想甲现实无法度连接。我印象当中啊，都是两丛树啊，手牵手安尼，迄个感情足好的迄个款就对啊。对。对。所以啊，即马看起来淡薄啊，俗无。对，所以啊吼，你甲看上早的时，哇，上早你看偌悬，这路阁还袂开的时哦，伊就一档一档安尼慢慢啊长，慢慢啊倒落来。是。到尾啊吼，迄丛后壁迄丛大丛的，落雨了后，伊就讲啊，我忝啊，我要退休啊。我感觉是一个生命的教育真好的一个思考。对，树啊，搁较大丛，伊嘛有一天会因为迄个生命时间到天灾还是环境的因素，所所以伊嘛有一天会结束。结束。